暴雨中，民众拍下对面公寓的顶楼铁皮，几乎整片被拔起，散落在地。不仅砸中停在1楼的车辆，甚至还拉扯电线，导致走火，在雨中不断冒出火光。向往out了，啊，咧靠着电线，啊，电线都规拢烧拍电啊，啊，就变去啊，好佳在下底拢无人，啊，无温死的。 工程人员一早就开始动工，出动吊车一点一点清理拆除铁皮。山头在高雄多处刮起10级以上强阵风，仁武区是重灾区。从空拍镜头看，华北街这一处民宅铁皮顶架不止被吹掀，露出了大洞，楼下邻居好几户的窗户都被波及。这在 bang 这样，就整个都爆掉啊！爆掉，这整个社区都没有电了啊！这么一砸，也引发附近大片区域从3号下午2点停电至今，造成居民不便。不只要加速脚步清理，还得加快脚步抢修。可以看到我旁边呢有放置了大量的铁皮屋顶。那其实呢，这一个屋顶呢，都是当时呢山陀台风被吹掀下来的一个铁皮。仁武区有铁皮违建近11.8万件，在这次的风灾的肆虐下，造成重创。但上一次凯米台风淹水的苦痛，仁武区的民众这一次也没有逃过。槟榔摊的那个招牌啊，很大片哦，飞过去一个，然后又掉了另外一个，淹到里面，整间房子都是。有店家提供监视器影片，可以看到，就算做了防水闸门，水越淹越高，还是敌不过侵袭。不少人一早就来买清洁用品和饮用水，需要慢慢重整家园。东森新闻蔡双纯、马玉伦、林顺居采访报道。